你来这干嘛？当然是来找你的呀。你怎么进来的？我跟他们说我是你女朋友，他们当然就让我进来了。你说你是我女朋友啊？是啊，你怎么能乱说呢？我还没说什么，你怎么先不乐意了？你知不知道为了见你我有多么的不容易？好了，你赶紧回去吧，别影响我工作。你没有想我吗？赶紧回去吧，被你妈知道又要教育你了。我就不回去。啊，可能落车里了，我现在就找啊。你说你怎么样才能喜欢我呢？其实吧，我喜欢文静的女孩子，别太闹了。啊，文静的女孩多没意思啊！女孩子不能太闹。行，过不了几天呢，我就会变成安静的美少女，到时候你就喜欢我了吧？行，我一会儿就走了。你跟我照相。打我啊！那你亲我一下。你别再无理取闹了。行，我走行了吧？我真走了，真走了。小飞哥。来，喝杯水吧。谢谢啊。哦，你看一下这个。好的。不要脸。啊，没什么，继续看吧。谁不要脸啊？方队长，是我。我想请你好好管理一下你手下的每一个员工，不要随意让乱七八糟的人进入红顶，更不允许员工在上班的时间做工作以外的事情。好，我知道了。这是跟谁呀发这么大火？有些人就是这样，上班的时间不好好工作，根本就不能恪尽职守。你看看，别拿别人的错误来惩罚自己呀。好，我不生气了。我下班之后想去趟仓库。好啊，我陪你。不用了，你家离得远，早点回去吧。哦，我的云总这么体贴呢。那我多陪你一会儿啊。好好看吧。韩总，有句话我不知道该不该说。你说，您太善，您的善会毁了您的目标。也许到那个时候，您自身都难保。属下觉得，继续说。红鼎集团能够走到现在，这其中经历的风风雨雨，
我不用多说，你也清楚。您是这家公司的创办人之一。现在天海市群雄割据，几家大的集团实力雄厚，如果不用一些权宜之计，一保集团，二保您自己，您这位子。老俊啊，我没想到你还有这份野心和手段。韩总，您在集团是出钱又出力，您都这个年纪了，凭什么还要给别人的家族企业做贡献啊？韩总，无毒不丈夫。志清，干嘛呀你？从刚开始和你接触，一直到现在，我发现我越来越离不开你，芷晴。我愿意为你付出我的一切。说完啦？志清，你有完没完啦？原谅我。你干嘛呀？你赶紧起来呀！我让所有人知道，我陈诚现在只喜欢你一个人，你去哪儿我就去哪儿。你爱去哪儿去哪儿，反正我要去法国了，不用你陪我，就死了这条心吧。芷清，干什么？哎呀！芷晴，你们怎么来了？我们一直找你呢。你们想干什么呀？上次你让我们帮你办事儿，结果你倒是跑得挺快，让我们被人揍一顿。今天也让你尝点滋味。陈诚，快快！没事吧你？看样子有事。谢谢。你们怎么来了？我说路过，你信吗？路过。好，谢谢。接下来怎么办？好人做到底吧，给老大打个电话。哎，老大，你猜我跟谁在一块儿呢？好，酒吧见。走吧，跟我去天堂。酒吧。哦。哎呀，就这。吃点花片吧。哎，等等，我能问你几个问题吗？云总，上次拖欠的工资都发给你们了吗？没拖欠啊。云总，我不知道您在说什么。你上次不是说公司欠了3个月工资没发吗？没有，工资一直按时发着的，员工福利也很好。云总，没什么事儿，我先走了。如果没有拖欠工资，你们为什么要闹事儿？云总，我求求你放过我吧，我真不知道您在说什么。你们李主任呢？李主任，好几天没来了。那你知道他去哪儿了吗？这个我真不知道，云总，不好意思。奇怪。怎么了，辉哥？刚才云总打电话给我，说让我整顿一下纪律。我没做错什么呀？会不会有人在背后给我穿小鞋呀？云总都说了些什么呀？他说让我好好管着你们，还说不要让无聊的人进红点。我明白了，辉哥，你明白什么了？
是这个小子在背后坑我，看我不整死他！怎么了？谁你黑叫了段飞？方队长，我好像没招惹你吧？刚才你女朋友来车库里找你，对不啦？她不是我女朋友。问我她是谁？因为你们两个人打情骂俏，我被你总骂了，你晓得吧？什么打情骂俏？你搞错了吧？你是活腻歪了你啊？还敢顶嘴？我是没有教训过你啊，所以你敢跟我这么嚣张，对不对？喂，冷风？什么？好的，在天堂酒吧见。爸，嘿，志明啊，跑累了吧？不累。哎，爸，我去公司的事怎么样了？怎么，这么急着去公司啊？放心吧，我已经给你安排好了，明天啊，就跟我一起去公司。真的？太好了！你真的是喜欢他吗？等着吧。你怎么不让老大帮帮你啊？对呀。李达，韩总对你的大恩大德，你应该都记在心里。我知道。一旦事情败露，你也知道自己该怎么做吧？我就说都是我自己做的，少货是因为被我私自卖了，客户工资也和韩总一点关系都没有。以前的手机别用了，就用这个手机吧。等安排好了你的住处，我会与你联系。喂，是郑成强先生吗？
宝贝儿，这么长时间不见我，想我了吧？你来找我干嘛？我已经不是以前的我了。你现在想做什么，想要什么，我都可以满足你。我什么都不需要，我只想跟你没有任何的关系。今天我既然来找你，你也休想摆脱。到底要干什么？我想跟你复婚，只要你答应，我可以一直对你好。如果你不答应的话，那我想我们以后的日子都不会那么平静了。为什么？你为什么要纠缠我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我告诉你为什么？因为在我最需要你的时候，你冷血的离开了我。那些都是你自己自找的。我当时叫你不要去做那些事情，你听过吗？我今天不想跟你吵。我要想回家的话，随时都可以。但是我希望你好好考虑考虑。回头我来找你。云总，方队长，值夜班啊？云总有何吩咐？没吩咐。那个段飞他去哪儿了？段飞，轮到他值班他就没有影子，我也在找他呢。他又不在了。是的，云总你不知道，这个段飞身体朗头就这样，一会儿在这儿，一会儿不在这儿的，我也拿他没办法。好，那你好好值班，多注意休息。谢谢云总。姐夫，我来了。坐吧。说吧，你不在那守着我姐姐，找我干嘛？你跟陈胜聊聊吧，他是真心喜欢你。这有意思。喂，段飞，你搞什么名堂？你为什么不去值夜班？一会儿回去。你少给我来这套！我都问过方队长了，你已经旷工好几天了。我明明白白告诉你，段飞，如果你再这样旷工的话，就不要来上班了。我发现，只有我姐才能降得住你。不过呢，你在我姐身边，我姐才更安全。你不是一直讨厌我吗？我是讨厌过你，但是不知道为什么，总觉得你会一直保护我姐姐的。那让晨晨也保护你吧。他算了吧。哎，不对呀，你为什么老帮他说话呀？他为了你啊，今天下午都被别人打了。他自找的，活该。他是什么样的人，你应该比我清楚。要不你不要再见他了，做得到吗？爱的艺术。
你可算回来了。你嘴怎么了？没事儿。哎呀，你就让我陪你去法国呗。我刚才去见我姐夫了。啊？他问了我个问题。什么问题？他问我说，如果再也不见你的话，我能不能做得到？那你怎么回答的呀？我同意你跟我去法国了。真的？哎呀，太好了！哎，对了，你姐夫到底是什么样的人啊？他具体是什么样的人，我也不太清楚。但是我觉得有他在我姐姐身边，我挺安心的。我也要做你姐夫那样的人，可以保护你。到了法国，不许跟我耍贫嘴啊！知道了，走吧，陪你去收拾东西。走。你这嘴怎么了？哎，没事。姐，我想好了，我决定和晨晨一起去法国。现在准备前往机场，别来送我，你替我谢谢姐夫，都是他的指点才让我下定决心的。以后你跟姐夫好好的，等我回来，把法国所有的香水都买来送你。爸，我觉得段飞不适合在红景工作，我想开除他。怎么？你对他工作不满意？我今天去地下车库，保安队长跟我说，他经常旷工，这样对保安队影响很不好的。你让他到了保安队？是啊。你让他去做了一个保安，竟然还怪他旷工？爸，咱们红景不是养闲人的地方。段飞他现在只能做一个保安，我实在想不到我还能把他放在什么位置上。你呀，没想到段飞竟然这样忍辱负重，他真没辜负我对他的信任。爸，你不了解段飞，他除了会耍酷，他什么都不会。彤彤，你身为红景的总裁，竟让自己的丈夫去做一个保安，也就除了段飞，你让谁能接受你这样的安排啊？哎呦，爸，你就会向着他。总有一天，你会了解段飞的。到那个时候，你就知道自己是多么幼稚。你别以为我不在公司的事我就不知道。在仓库里，是不是段飞教的你啊？你别说了。哎呀，爸，我到底是不是你亲生女儿啊？你什么都向着他，现在什么都怪我了。好了，宝贝女儿，吃饭吧。你也吃。哎，你们想怎么样？很简单，我一直反对云世腾做电商计划，你也知道。我只想让你帮我做件事情。我绝对不可能伤害世东的，你们死了这条心吧。你没有做过伤害云世腾的事吗？你为了前夫挪用公款，云世腾知道了怎么看，警察知道了怎么办？你好好想想吧，你比我了解他，用不着我提醒他。其实我的要求很简单。这个 U 盘里面有一个病毒程序和你挪用公款的证据，希望在明天云世腾电商会议之前，你能够把病毒植入到他的电脑。电脑坏了可以再买一台，电商计划没了可以再做一个。我相信这件事情你会办到。
仓库的货和单子对不上，我目前还没查到原因。哎，算了，不说这个了。你跟程程怎么样？挺好的。我先不跟你聊了啊，改天联系你啊。谁让你坐这儿的？这是我家，我连自己的床都不能碰了吗？搬进来那天我就很明确的告诉你，现在这儿归我。你想休息是吧？嗯。行。仓库少货的事查得怎么样了？原来你还会关心公司的事儿啊！我以为你就只顾着和你的小情人甜蜜呢。什么小情人啊？今天荷兰姐可是拍到了一张非常精彩的照片，现在还在我手机里呢。你竟然找人监视我啊！你想多了，我现在满脑子都是公司的事情，我可没有功夫监视你，我也没有那个兴趣。徐腾，对不起。看来云总还是没有准备好啊。对，今天的会议出了点小状况，先散会吧。等一等，云总，刚好今天我有个事情要汇报。云总最近为红顶的事过度操劳，我们都看在眼里。秦助理也在为云总努力的分担呢。但是，红顶的事务繁杂，还是有些个力不从心吧。韩副总，您说这话是什么意思啊？进来吧。这是犬子韩志明，才从国外的商科名校留学回来。因为看到云总的事务繁忙，所以希望他能留在云总的身边，做您的助理，为云总分担红顶的事务。希望云总能理解我的一番心意。大家好，云总好。韩副总，红顶的事务由我来协助云总，还不劳您费心。秦助理这么自信满满的，为什么今天的会议报告会出现如此低级的错误呢？云总，现在红顶许多事情都有变化，我想你需要一个人来分担。况且，秦助理和你的关系一直密切，这难免会有些人说三道四，觉得领导不公。这次我让志明做你的助理，一是相信他的能力，二呢，也是为了咱们红顶的发展考虑。希望云总能理解我的一番苦心呐。云总，我觉得韩副总说的很有道理，多一个人帮您分担压力，也是好事儿。是啊，云总，我支持韩副总的决定。
好，红鼎是一个民主化企业，我尊重大家的决定。散会吧。这文件怎么会自动删除呢？该不会跟方案丢失有关联吧？你是说还有人在搞鬼？有这种可能性。事情已经发展成这样了，我们还是重新做计划吧。好，你也别生气，这件事情至少能让我们以后有个防范。我不是生气，我是觉得受到的阻力太大了。韩元仓打什么鬼算盘，我很清楚。今天又莫名其妙的让韩志明成为了我的助理，以后困难会更多的。韩志明这个人的简历我看过，他是企业管理学的硕士，有一些管理的经验。就能力而言，我觉得他应该是我们红鼎需要的人才。咱们也别想得太糟糕了，也许他跟韩元仓不是一种人呢，先观察观察看看，你说呢？请进。韩助理，你来啦。你好。你们先聊吧。云总，好久不见。好久不见。坐吧。云总，我昨天花费了1晚上的时间翻阅了红鼎的资料。单说地产这块，现在在天海市，红鼎集团的地产板块虽然看起来比较红火，但其实都是泡沫，并且逐渐失去了原来的优势。同类项目，天浪集团和苏氏集团销售额也在慢慢的赶超我们。我想，如果我们不抓紧时间改变战略的话，红鼎集团必死无疑。必死无疑？哼，我看你最近对红鼎了解的还真不少呢。想成为你的助理，我必须做好充足的准备。你有你的长处，红鼎也需要你这样的人才。但是你父亲用这种方法，你不觉得很可笑吗？云总，我想你是误会了。我爸虽然保守，想法也不够大胆，但是更切合实际。我想，如果我们有时间下到一线，能够从更多的员工角度出发，提出项目操作的必要性，我想，也许会更说服他。你是我的助理，你的提议我会考虑的。好了，我还有文件要看，如果没什么事，你就先出去吧。秋姐，你还在这儿吗？啊，公司安排我带你随便转转，走吧。那谢谢你。看来我爸在公司和云总的关系不太好啊。哦，可能因为袁总最近心情不太好，所以你不要太担心。但愿吧。不过放心，我会努力把工作都完成好的。这边请。进来。爸，你不在自己的岗位上待着，跑到我这儿来干什么？你为什么事先不告诉云总，非要把我强行给他当助理啊？现在不是很好吗？你已经成为红鼎总裁的助理了。要不是趁着会议机会进行挟持，无论如何云之成也不会同意的。所以
我选择在今天这种局面下把你介绍给大家，逼着云世同同意，当着这么多人的面，他就没有反悔的余地了。可是爸，你知不知道我今天多尴尬呀？这是你踏入红顶的开始，你要好好的把握这个机会啊！你知道吗？我为你能成为今天他的助理做了多少的准备吗？可是云世同他根本不需要，我也不想做强人所难的事儿。他当然不需要我把你放在他的身边了，可是我需要啊！我这次回红顶，是想做自己擅长的事儿。您的那些想法，我不会去执行，我不愿意，我也做不到。做不到也得做。你从来不考虑一下我的感受。你说怎么办啊？就这一个电脑，愣是修不好啊！方案没了，还可以再做，但是你是担心落实方案的问题？没错，秦雪，我觉得韩志明说的也许有道理。不光应该像荷兰姐说的去仓库，还应该多去商场等一线岗位多做做调研。方队长，你没事吧？你这是干嘛呢？师傅，你可是太厉害了，太帅了！我必须拜你为师。你别这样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你真没事吗？你这……那我真没事。好，那我先去巡逻。师傅，我知道。喝水。方队长，我有件事特别不明白。明明是一个小小的车库，为什么会发生那么多意外的事情啊？哪那么容易呀？我在这里也有一段时间了吧？就算是一个车库，里面有不少门道。你说我听听。你看看这个车库，大致分这么几个区域。A 区停的车，基本上都是跟随韩副总的人，B 区都是云总的人，云总停车呢习惯停那个位置，
比较大，容易倒车。C 区和 D 区嘛，都是一些中层人员，在红顶也没什么权利，跟谁混都无所谓。那我发现 A 区的车比 B 区的多呀。私下里讨论高层好像不太合适。不过我个人觉得，现在在韩副总的势力确实是要比云总多那么一点。哎，原来是这样啊。不过说实话啊，我们底下人还是蛮喜欢云总的。为什么？云总对人好啊。虽然我们只是些小保安，可是云总很尊重我们。韩总就不这样了，他手底下那个姓高的，以前看见我教兄弟几个打跆拳道，上来就教训我们。要不是我打不过他，我早掐死他了。原来你想我教你，是想教训他呀？哎，不是，我心哪有那么大呀？我就是喜欢格斗。好不容易碰上一个会打的人，当然得抓住这次机会了，是吧？韩总，云顶的消息已经查出来了。哦，说来听听，他上次为什么住院？医生检查出来，他得了2次海默症，也就是所谓的老年痴呆。什么？哎呀，我还以为他为了捧自己的宝贝女儿，以生病的名义幕后帮助呢。韩总，不会有错。医生那边不透露任何这个消息，我也是费了很大的力气才查出来的。哎呀，云顶啊云顶，没想到你精明一世，老了反倒糊涂。我就说嘛，怎么一下子没了消息了？这按理说啊，虽然他把公司交给了女儿，可是这隔三差五也应该来公司瞧瞧。没想到啊，他是找不着来公司的路了啊！云世彤这个小丫头，谅她也翻不起什么大了。把这个消息散布出去，让全公司的人都知道，云顶这棵大树已经保不了云世彤了。这样一来啊，云世彤这只股也就没有什么前景喽。哎，你们都听说了吗？什么？现在大家都说以前那个老云总得了老年痴呆症啊？什么？怎么可能？那么强势的一个人，就这么傻了？哎，现在这人呐，我以后得多吃点核桃补脑子，不然变成老云总那样，什么人都不认识了，那得多痛苦呀！不过要是这样，咱们云总怎么办呀？喂，爸。你今天下班回家吧，好几天没见你了，想你了。好，那我下了班就过去。嗯。回家吧，看一下门。段飞，你可能搞错了，我是下班了，但是你要加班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你还好意思问为什么？工作的时候不好好工作，加了班又觉得委屈。段飞，我警告你，以后不要把乱七八糟的人带到工作的地方来。这里是公司，不是酒吧。
什么乱七八糟的人啊！在车库明目张胆的做好事儿，你生怕别人不知道啊？我已经跟廖忠诚打好招呼了，今天你就在这安心值夜班吧，千万别回家。云世彤，你怎么了？我到底在车库里做了什么？你说明白。说明白，我都不好意思说，嫌丢人。你自己做了什么事儿，你自己心里清楚。哎你，老婆大人，别生气了，回家吧。来，你们回来了。在家干嘛呢爸？哎呀，看看电视，看看书。来，坐。你们两个一块回来的，真好。爸，您这话的意思是，我要是一个人回来，就不好了呗？哎，哪儿的事？彤彤，最近公司怎么样？挺好的。最近你们两个在外边住，还习惯吧？我们两个当然习惯了。现在啊，我们俩很和谐。这几天啊，都没吵过架。平时都是我扫地，他洗衣服，有时候啊，他还给我做饭呢。连编谎话都不会，彤彤什么时候学会做饭了？你们两个也别骗我，只要你们两个好，比什么都强。啊，爸，最近你生病的事，在整个公司都传开了，员工们都在背后窃窃私语。现在公司传得沸沸扬扬，说我不帮你，你一个人肯定掌管不了红鼎，是这样吗？你怎么知道？遭人质疑啊，是再正常不过件事了。你们要学会变压力为动力，证明给那些曾经质疑你们的人看，让他们相信你们有能力干好一件事儿。哦，知道了，爸。看来公司我得回去看看了。你们在天涯好好的，我执行完任务就回来找你们。来，知道了，峰哥。邓飞，红鼎的事怎么样？据我所知，红鼎每年的员工待遇还是相当好的。我怀疑吞进这笔钱的人是韩元仓。不会吧？韩元仓作为副总，还在乎这点钱？一间仓库扣掉几十万不算什么，但你想想，红鼎下面有多少个仓库？每一间仓库侵占一部分，那这笔钱的数目还是巨大的。我去，韩元仓这个老家伙岂不是赚大发了？我跟你说，如果这是真的，就太可恶了，一定要查清楚。不是你有病吧你？干嘛这么激动啊？我这人你是了解的，没别的，就是一肚子正义感。好了，就这样吧，好好调查这间仓库背后的秘密。果果、小九，你们监视天狼集团的施展厅，先查这件事。要是再有人只手遮天，红鼎一定会被吞噬的一无所有。而这件事情最关键人物，就是那间仓库主任李达。你们可以从他身上下手。辛苦了。
韩志明，秦雪，怎么是你啊？啊，我经常在这边跑步，怎么你也在这边跑步？对啊。那我们一起吧。怎么感觉你好像有心事似的？哎呀，其实师彤的事儿啊，急也急不来的，建立信任需要时间的。你说的这些我都明白，但是这次我离开的太久了。这不，我刚回到天海市，却没想到，等着你的是个僵局。我爸这个人啊，真的非常固执。他觉得他给我安排的这些都是理所应当的，而我就应该按照他说的去做。其实我觉得你应该坚持自己，真正为红林考虑的人啊，师彤最后都会站在他身边的。你的意思是说，要我和我爸作对？我不是这个意思啊，我是说啊，你应该用你的行动去影响他，说服他。对于红顶啊，我爸有更多的想法，但是具体的我也不知道。哎，你在国外总是喜欢夜跑吧？对啊，但是国外的夜晚比这里可冷多了。在晚上跑步的时候，你必须穿的像一头大熊一样。真的吗？总之，这次回国，我是带着留学的成果和改变红顶的决心来的。我会证明给所有人看的。我相信你啊。是一个更具强烈的市场，诈骗、辱骂、威胁、秘密赌博，简直是个惊爆。爸，回来了。嗯。今天早点休息吧，待一会儿我还有点事儿。好。你看吧，艾迪安糟糕的老板经常调教出优秀的雇员。那个爸，其实我有一个事情想跟你说。你说。其实吧。我觉得师彤的想法挺好的。对于传统产业产品来说，最大的挑战不是在于已有技术的优化，也不是在于同重量级产品的竞争，而是在于……你想说什么？非常清楚。我知道你有自己的想法，你现在还年轻，等你以后长大了，一定会派上用场的。爸，你能不能听我说完啊？你想说什么？我清楚得很。早点休息吧，我一会儿就忙了啊。哎，李达李主任在吗？李主任，他都好几天没来上班了。那你知道怎么找到他吗？那就不知道了，他平时独来独往的，我也不知道他家住哪儿。哎，你们呢？怎么办呀？
天海这么大，哪儿找去啊？要不先跟老大汇报一下。哎，李总，我们这次的电商计划已经准备得十分完备，你也看到了，就等待我们的系统上线了。是啊，你们的设计书确实很有意思，但是毕竟是给你们做这么一个大体量的设计程序，并且内容复杂多变，您给的时间确实有点紧了。我明白，这个我是可以理解的。希望我们合作愉快。对的。韩副总，你怎么进来？我来当然是为了红鼎的利益着想。李总，红鼎的实力您很清楚，我们的强项是商业地产上。这个电商计划也是我们第一次试水，所以我们还希望您这边能够保证我们的电商计划按时上线。当然了，现在外面做这方面程序设计的公司也有很多。如果您在有限的时间内完不成的话，那您就提前说一声，我们也好找更加合适的公司。韩副总，李总，您能满足我们的要求吗？实在是不好意思，我刚才所说的时间已经是我们这边最大的限度了。既然我们达不到贵公司的要求，那也不能耽误你们的进程。希望你可以找到更加合适的公司合作。哎，李总，你等一等。您慢走。哎，韩副总，您这是什么意思？李总啊，我这是在帮你啊。帮我？您知道现在启动电商计划是多么紧迫的任务，你这样赶走一个合作伙伴，势必会耽误我们的进程。公司好像也没有决定启动电商计划。高基，你就不会敲门吗？何主任，韩总有请。我已经下班了，没有义务去见他。你最好自己想清楚，韩总现在在等你。如果他没有看见你，后果只能够你自己负责了。我已经说得很清楚了，我不会再去见他。秦雪，这边。谢谢啊。哎，那不如我请你喝杯咖啡吧。不用，没关系的。钱包呢？坏了，刚才那个戴帽子的人，我钱包。我给你找回来。哎，志明，你没事吧？谢谢，我没事。志明，行了。这是你们钱包，看一下钱有没有少。谢谢。谢谢你，警察同志，谢谢。这是我们应该做的。别走。秦雪，你看一下吧。还好都在。那就好。哎呀，你没事吧？刚才？我没事。真的？没事。谢谢你啊！要是没有你，
这怎么办啊？没事，都是小事。你的衣服，你穿着吧。那我洗给你吧。那好吧，那我送你回家吧。今天我们去仓库了，没找着李达，也不知道到底去哪儿了。这是我在李达主页上找到的一些线索。还有，照片上的这个男的跟李达的关系最紧密。如果李达被藏起来，我觉得找下这个男人或许能得到一些线索。一个李达就这么费劲啊？这个男人更难了吧？我可以给你提供一个线索。这个男人经常去一家会所打牌，你可以去那儿看看。可以呀，马季。蝈蝈，你们家马季把线索都给你了，去那儿好好盯着。就是，我们家马季可厉害了啊！谁呀？你来这儿干嘛？好久不见，来看看你。不要乱来！你说我要干嘛啊？我坐了几年牢，到处消失的无影无踪。你说我要干嘛？身材越来越好了。这么长时间不见，也想我了吧？这里边的东西你应该清楚，咱们加强合作。志明，秦雪。哦，那个昨天你的衣服，谢谢你洗好了。哎，你太客气了。哎，你的腿脚，这边，我来吧。今天吃了什么啊？段飞，那个，我昨天把咖啡洒身上了，然后他就借了毛衣给我，我就那个今天洗一下还给他。昨天的事不用告诉我啊。那个他刚才嘴角有点脏，所以我帮他擦了一下。我这个也不用跟我解释。啊，对。你们不认识啊？哦，那我介绍一下吧，这个是韩志明，那个师彤的新助理，我的搭档。你好，段飞。啊，对，段飞。没事，我们先上去。
这得等多久？你等人出来为止。我饿。不是你怎么老饿呀？先说好，谁买？我们已经离婚了，你就不要再来找我了，我求求你了，好不好？念在过去的情分上面。我们天浪集团已经和你们公司的韩元仓副总已经有合作了，你现在要做的就是全力配合他。不可能，我不可能对不起世统的。别装！韩总，荷兰，我只说一句：全力无条件的配合韩元仓。做对咱俩都有好处啊！啊！你妄想！我妄想。你肯定。喂。好好想想，我说这么多是为你好。荷兰姐，你说话呀！云师统。出事了，他现在有危险。走，快上车。时间差不多了，考虑的怎么样？你这么拖着也不是个办法。你要不是我的女人，我早就不客气了。我早就跟你没有任何关系了。真的吗？有没有关系？我说了算。啊！还是那么倔是吧？荷兰姐，你饭来上。就跟我来的够快的啊！靠边站，靠边！你别冲动。靠边站。没事吧？没事吧？
何安姐，这个地方你不能再住了，你得马上搬家，明天就搬吧。没有用的，不管我搬到哪里，他都能找到我的。大哥，我们走了。大哥，我们走了。大哥，大哥，干嘛？干嘛？你认识李达吗？不认识。李达？不认识。这不是你吗？那不是我，你有病吗？别吃了。你这确实不是，你衣服都不一样。小九，我听说你找到那个人了。找着了。我跟你说，我对那人够客气了。我说大哥，你认识李达吗？他不但不认识，还他妈挺生气。你傻呀？你这样做，他们会承认吗？哦，对哦。那老大，接下来怎么办？继续找。好的。郑成强是天浪集团老总魏天浪的人。综合照片上来看，郑成强很久以前就认识你父亲，但是不知道你父亲的死跟他有没有关。知道了，辛苦吧。跟哥喝一杯别碰我！怎么了？我跟你说，离我远点儿，离我远点儿。跟哥喝一杯来，跟哥喝一杯。别碰我！跟哥喝一杯。别碰！跟哥喝一杯。别碰！别碰我！你谁呀？段飞哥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怎么在这儿？喝酒啊！赶紧回家。我不回家，我们再玩会儿吧。哎，你别走啊！我送你回家。对酒，对肝，上吧，大哥。对二，来，喝酒。哎，李哥，您跟这韩元仓会怎么混到我们这儿来了？懂个屁呀！人家可是挣大钱的。我挣什么大钱？不把自己小命搭进去，不错了。大哥，咱看看这次天浪给咱多少钱？该问的就问，不该问的就别问。来，喝酒。